现在是大中午的12点，太阳非常的大，我甚至不可以睁开我的眼睛。今天呢，带大家看一套650万的半独栋别墅在益顺，我们去看一下。今天又是 Summer 带你看豪宅的一天。我们看的这一套别墅呢，它比较特别，它是半独栋的别墅，而且它是比较原始的状态。占地面积是3773平方尺，建筑面积大概是5500平方尺。进门呢，可以看到这边可以大概停2辆车。我们的宽差不多是17.5米，深度是20米。这边非常原始的花园的感觉。屋主在这边呢做了一个小花园，晚上在这边散步的时候呢，有一种公园的感觉，还有一些小路灯。这个半独栋别墅呢是在D27油区靠近益顺，因为它是比较原始的，所以呢它不像现在我们看到的别墅，一进来就是大客厅、大餐厅，然后是整个平层的。这边呢是有不同的台阶，屋主在这边呢把它变成了一个客厅，餐厅呢放在外面，你可以在这里享受户外的感觉，跟城市的感觉完全不一样。进来这一边是一个很大的厨房，当然你可以把私厨房放这边。1楼呢是算2个房间，这边是一个比较小的房间，现在是一个小厨房，你可以把它改成佣人房。这边是你的后院，后院非常的大，像我刚才讲的，我们的宽差不多是17.5米，这边晒衣服或者是种一些花草都是非常不错的。1楼呢这边还有一间套房，这一套房我觉得比较适合年轻人住，为什么呢？第一，空间感非常的大，这边放了一个 king size 的床，旁边衣柜。还可以放你的书桌，满足你的休息、娱乐和工作。还有一点非常的特别，这一个门呢可以通向你的大门，所以如果年轻人晚上 party 回来很晚，不想打扰到父母休息，可以直接呢从这一个门进来。我们去看一下2楼。我们是半独栋的别墅，所以呢楼梯口这边呢配有窗口，采光非常的好。进来2楼这个房间呢非常的宽敞，2楼这个房间呢你可以作为主人房，2边窗口采光很足，不只是这2边有窗口，在这边呢还有2个窗口，你可以把你的梳妆桌放在这边，或者把这里改成一个步入式的衣柜。在你的右手边呢是卫生间，左手边呢还有一个小阳台。2楼再上来3个台阶呢是另外一间套房，可以作为小主人房，同样配有卫生间。2楼的这一套房呢，出去呢也是一个小阳台。我们现在上3楼看一下，所以这里整栋楼呢，一共是6个房间、5个厕所。3楼这一边呢，左手边和右手边呢各一间房，每间房的大小都是足够放一个 king size 的床。中间是共用的卫生间，这边呢我觉得可以变成客房，或者呢你可以打通变成一个家庭聚会的娱乐室。